喝大牛。好。你们两个过来吃了。好。今天那个鱼泡的扎实哦。用哪节在它泡的脱？接着上我听。开走，走。开走啊！我们两个再看一晚上你们喝少酒。好。姐，喝啥哈？好。马上快把给拉空了，渣男真的是。来，我姐。姐，快点，电影要开走，快走，快。不用去。看我们来走，走。姐，今天不要跟我们说他好看的，要不要？那我帮你。这还这个不会摘着。大一点儿进我不错，还有泡面发的。2万4了，哪个？对，上一回。听着好。下啥还不肯？尽量不要开，不要跑。好的。开走。开始了。再见。让来要知道。那边看一眼。好姐。师姐，你看，你看我煎了个啥？哇，姐，这个回去肯定好吃。啥？你得抢着吃，你看的还马上。姐，我饿了，走回去了。走。二哥，你也煎啥的？我就建议给你上家结果帅啊。姐，我想吃空饭，今天。好，我儿子。姐，喜欢。姐，二哥每次来就跑啊，吃饭才来。你不要管那个。晚上喝大饼。好。我也吃了。我要问。我要问。
3、7还没了，这不好。喂，快把小老师组织，我们3个上去了。把背都背起走了玩。好。婉儿都在这个屋子顶上去把干。这婉儿们走了。婉儿快跑！儿子，二哥。琪琪，你哪来了？放牛，你家这儿放牛不了？快点，带头吃。哦，你们进屋是啊？快点，耗子，二哥。被抢不了。给，还有啥？哎。你看玩。香哎。快把我吃二哥。我想着吃吧。哎，家哪儿大个？啥子？这儿的摊。姐，回去给我做个狗眼汤啊。哦，安逸哦，这个摊儿。去找2码口，不是婉儿把你查了。